蜘蛛侠纵横宇宙细节解析。细节一，迈尔斯一行人追随斑点到达了50101号宇宙，也就是印度蜘蛛侠所在的宇宙。在这个宇宙中，印度是世界的中心，而首都就是他们目前所在的孟巴顿，而这个孟巴顿就是孟买和纽约曼哈顿的结合体，这就是这个宇宙的基本设定。那么我们看到孟巴顿的街头有一家名叫瓦达瓦拉的小商贩，在卖着一种叫做瓦达帕夫的食物，这是印度非常知名的一种食物，有点类似于我们这里的鸡蛋汉堡。细节二，这点也是印度蜘蛛侠宇宙中最为重要的一个细节。首先我们得知道，印度现在明面上虽然已经废除了种姓制度，但在人民的实际生活中，这种等级差仍然存在。他们将人分为了4个等级，分别为婆罗门、刹帝利、吠舍、首陀罗。电影中也是很好的将这一现象给展现了出来。在城市的最上层，主色调为蓝色，代表着地位最高的婆罗门，接着下来就是红色，代表刹帝利这一阶层，再下来就是偏黄色的主色调，代表吠舍这一阶层，主要为工农商等普通人民，再下来就是首陀罗这个阶层，是印度的最低种姓，主要颜色即为黑色。那其实还有一种人叫做不可接触者，在印度这个阶层的人连人都算不上，被整个社会排斥在外。细节三，斑点来到了大楼，想要启动对撞机再次强化自己的力量，这时迈尔斯想要打破屏障去阻止他，这时极具风格的朋克蜘蛛侠出现了，帮助他们击碎了屏障。这里我们在朋克蜘蛛侠身上可以发现一个只能一帧一帧观看才能发现的细节，那就是关于朋克蜘蛛侠的动画帧数问题，他的身体每动2帧才会变化一次，而吉他发出的声波要每4帧才会动一次。这种动画听上去简单，但要在保证其他人是正常帧数的情况下，为朋克蜘蛛侠专门做出特殊效果，还是要费点功夫的。这也体现了制作组确实在细节上做到了极致。另外，在朋克蜘蛛侠的吉他拨片上有着4个字母，分别是 Spider、Friendly、Man、Neighbor 的首字母缩写，连起来就是蜘蛛侠的经典代言词，友好邻居蜘蛛侠。细节4，斑点成功吸收了粒子对撞产生的能量，随后他让迈尔斯看到了一些未来发生的事情。在这些画面中，我们可以明显发现斑点的能力得到了极大的增强，能够随意将大楼和其他物体吸入虫洞内，并像子弹一样再次发射出去。而且我们还可以看到可怕的一幕，斑点高傲地漂浮在空中，并且已经打败了所有蜘蛛侠，地上的这些全部都是蜘蛛侠的尸体。这条线索肯定指向的就是第3部电影《超越宇宙》，期待这段剧情究竟会如何发展。细节5，斑点在孟巴顿引发了大爆炸，众人立马开始营救行动，但这时米格尔的助手莱拉突然现身，提醒格温织网即将遭到破坏。格温也立马明白其意思，于是拉住迈尔斯，因为在他们当中最有可能破坏织网的就是迈尔斯，因为他本来就不应该出现在这里，也不了解其中的一切。但最后迈尔斯成功救下了警官，织网遭到破坏。这时格温的手环上也出现了提示，我们还可以看到有串 ASM-90 的编号，这其实代指的是神奇蜘蛛侠第90期的漫画。漫画讲的主要故事就是格温的父亲因为救一位小女孩而死，蜘蛛侠抱着格温父亲的尸体，想着要不要告诉格温他父亲的死其实和自己有关系，当时的处境就和电影此时的情景很像。格温也在想着要不要告诉迈尔斯事情的真相。细节6，织网被破坏，迈尔斯等人回到了蜘蛛联盟，这里有着上百位不同的蜘蛛侠。那么我在这里暂时只介绍几位大家极有可能没有注意到的蜘蛛侠。首先就是这个13122宇宙的蜘蛛侠，也就是前面已经出现过的乐高蜘蛛侠，他在画面中只有很小一个，所以极有可能被遗漏。还有这个头大身子小的玩具蜘蛛侠，他竟然也在追捕着迈尔斯，并且在所有蜘蛛侠都被压住不能动弹的时候，只有他和蜘蛛猫凭借小巧的身材能够自由行动，他还能像一颗球一样被球杆打出去。还有这个雪糕蜘蛛侠，不知道他的本叔叔去世的时候是不是这个样子。细节7，他们刚来到蜘蛛侠联盟，英国蜘蛛侠就讲了一个谐音梗笑话 Anyone spot the spot， 随后杰斯就说道 Oh, so funny. Anybody else got jokes? 这句话刚说完，众蜘蛛侠就冒出了许多黄色方框，里面全是这种类似的梗，说明所有的蜘蛛侠都是十分有趣，具有幽默细胞的，唯独一个例外。You know, you're the only Spider-Man who isn't funny. We're supposed to be funny. 细节8，在米格尔的宇宙中，我们可以看到现代汽车的广告。不仅如此，暂停观看的话，还可以发现路上跑的汽车全部都是现代牌子的，看样子现代给的赞助费很足。